Do you hear the people sing, singing the song of angry men? It is the music of a people who will not be slaves again. When the beating of your heart echoes the beating of the drums, there is a life about to start when tomorrow comes. Will you join in our crusade? Who will be strong and stand with me? Beyond the barricade, is there a world you long to see? Then join in the fight that will give you the right to be free.我们朱亚和朱夏的爱国者们，各位朱夏传媒的新朋友老朋友大家好，这里是朱夏传媒的朱夏之声节目。今天我们非常非常高兴和荣幸的邀请到皖国独立的主要参与人之一皖民党主席皖蓝，我们会在一起聊聊大家比较关心的事情，同时呢，这也是朱夏之声第一次访谈节目。接下来我们会邀请更多的朱夏复国者们参与节目，宣传我们朱夏独立，以及讨论如何驱除大一统的专制者。用一句现在非常流行的话，也是阿姨经常说的，一切都是刚刚开始。您好，婉蓝，非常非常感谢您参与这次的节目录制。您好，主持人，我也非常高兴，非常荣幸参加这次节目，我也想借此机会能够宣传一下皖国的独立运动。嗯，非常好。请问您是从什么时候有皖国独立的想法呢？是怎样慢慢形成这样想法的？可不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皖国独立的想法其实可以追溯到我很小的时候了。我小时候是我姥姥把我带大的。我姥姥给我讲过很多我们家族的故事。其实姥姥这个词呢，在皖地我们是不这么叫的，我们是叫做外婆。然后自己在家里的话就是简单的称为婆这一个字，然后老爷也不是这么叫，是叫做外爷，外爷，对，也不是外公，所以就是跟南北都有一些区别。皖地其实是一个灵气宝地，自古以来就是封建领主自治秩序非常发达的一个地方，特别是在1930年代到40年代那个皖西自治的那段期间，我姥姥的小的时候就是在那段时期。其实我们家族，我姥姥的父亲和他的兄弟们都是皖地当地的地主和土豪。我们家这支脉呢，有大概几百亩地，然后有一些家族生意。另一支脉也是有。另一支脉的土地好像有更多，听我姥姥提起过，有几百公顷，然后也是有很多的生意。当时其实皖地是经济非常发达，是属于那个区域里面的一个怎么说呢，文明的中心和经济的中心吧，南船北马。对对对，当时陕西和山西的很多商人都把他们的商品和货物集散到在皖地集散，然后皖地有唐河、白河这些汉水的支流，把这些商品运输到汉口，然后从汉口再直接通过扬子江运到上海。所以当时那些山西和陕西的商人，他们在皖地建了很多的山陕会馆，现在还有一些著名的景点可以供各地的朋友去参观，留下当时的那些经济发达的那些印记吧。嗯，明白。我们的家族也是在这种的背景之下，也是在当时是非常好的。我们当时我们家的生意主要经营有金银铺、绫罗绸缎铺，还有药铺和诊堂。说起这个诊堂的话，其实是这样的。我的姥姥的父亲，也就是我的外曾祖父，他当时收留了一个从上头逃难下来的人。这个上头就是，其实我是经常在家里听到我的长辈们这样说，上头我一开始也不太理解，后来听他们说就是从皖地其他地方，皖地以外的其他地方逃难呀，就是要饭过来的人，我们都称为上头来的人。比如说皖地以北或者以东那些地区，然后现在回头来看，其实皖地在
那个时代或者更早以前，很早以前就已经形成了一个自己的民族的共同体的认同，嗯，这个壁垒而且是很坚固的。嗯，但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因为我们家收留了那位大夫嘛，然后嗯，专门给他开了一个诊堂，然后又开了药铺，都是因为他才做了这门的生意，这一项新的家族生意吧。嗯，所以对对，也是当时他给周围的邻里百姓看病都是免费的，只有在抓药的时候收取一点点的那个药材费，所以也是为周围的乡邻做了一件好事。所以我是说，在这个共同体壁垒之外，又有很多的爱和包容，就是类似于这个西方社会提到的这个 mercy， 圣经里提到这个 mercy， 就是晚地的人民又团结又有爱。明白。对，嗯，哇，非常好，非常好。也就是在晚西自治的那个时期的时候，其实大家相处都是非常和谐的，然后整个晚地也都是非常的繁荣和昌盛的，对不对？对，是的。明白。请问，就是除了这位刚才您提到的医生，还有您的外婆、外婆的父亲，能不能再多介绍一些家族里面其他人的情况呢？那您的家族里有没有一些佣人啊、保姆啊，或者其他为您家族里工作的人？能不能大概介绍一下他们的情况呢？啊，好的。当时家族里有私塾，就是我的外曾祖父，主要是为了之后家族子弟上学读书，开设了一个私塾，聘请一位教书先生，给这位先生盖了七间房。然后，但是七间房，对，但是后来我们这一脉子弟不多，只有我的姥姥和他的哥哥两个孩子，就是我的外曾祖父只有这两个孩子，所以他盖了那么多的地方。后来他就想，那不如就请乡邻们的孩子也都一起来我家读书吧，反正有的是地方。然后就跟那些乡邻说，可以把他们的孩子送过来，就多几副桌椅板凳的事情，没有任何妨碍的。后来那些乡邻们都把他们的孩子送到我们家来读书，一直到很多年之后，那些家庭都跟我们家都有联络，然后都跟我的姥姥提起，他们很感激当年就是他们的祖辈，在我们家读书认字，然后就是我的外曾祖父给他们提供了这样一个机会嘛。其实后来我回头来想，我觉得就是刘忠进先生在《经济史》的那本书里提到过德信银行的这个概念。我是在想，其实我家从我外曾祖父更早的时候已经开始往家族的这种德信银行里开始储蓄信用、储蓄德信，这是非常好的，我觉得。然后除了这个私塾之外，还有书童，就是照顾这些子弟的，给平时给他们研墨啊，然后背书之类的。后来我姥姥的哥哥去到外地读高中的时候，他就跟着一起去那边照顾他的起居，还有担书这些任务。对，然后家里干活的有分为大把式、二把式、三把式，这种分工不太同。对，很有意思。我小时候听到的时候都觉得都想象不到。然后大把式主要是像一个家庭的家族的一个主管一样，他就是总管家里的事务，然后他的工资啊待遇也是最好的，他也会使用耕牛犁地这种。然后二把式就是负责扫地、套磨，还有就是劈柴啊、担水这些活。然后三把式就是负责厨房，是厨师，还有家里有一个奶娘，我的姥姥和他的哥哥都是奶娘带大的，跟奶娘的关系都非常好。一直到之后共产党入侵了之后，家里已经七零八散之后，就把这些佣人实在是付不起了，就把他们就是给了一些盘缠，让他们各自回家了。明白明白，说得非常好。我觉得我都可以想象那时候晚地的生活大家在一起相处得非常好，像一个大家庭一样生活。接下来我想问的是，您的姥姥有没有告诉过您，像这种晚地的自发秩序的这样的一个社会，一个晚地的这样的一种生活，是从什么时候是被破坏的，或者说是什么时候被外来的侵略者也好，还是外来的一些势力所干扰的呢？我的姥姥跟我说，大概从40年代以后，共产党入侵到晚地之后，
然后我们家族的灾难和整个晚地的灾难都开始接踵而至了，因为他们入侵之后就开始打土豪分田地，我们的家里的财产一家族的生意全都被他们抢掠一空，然后田地也都被没收和重新分配，所以我们家一切都没有了。当时我的姥姥的哥哥还在那个别的地方读高中，他是直接跟学校的老师和其他同学一起参加了青年军，到达了武汉那边，都没有来得及跟我们家里联系。后来他走了几年之后，走的几年，他的妈妈就是我姥姥的母亲，非常伤心，非常痛苦，每天晚上跪在屋里跟神祷告，希望他的儿子能够早一天回到家人的身边，大家能够团聚。说到这里，我其实有想到，就是台湾有一位晚籍的诗人周梦蝶先生，他以前也说到过，他也是那个时期跟着青年军一起到达台湾的。我的姥姥的哥哥最后他没有去到台湾，是因为他在路途中被八路军俘虏了，然后他不愿意参加八路军，然后就被遣回了原乡，所以他回来之后更多灾难，家族的灾难也都纷至沓来，就是在那个大跃进大饥荒的那个年代，我姥姥的父亲是被关在监狱里，然后最后生病去世了，然后我姥姥的母亲就是活活饿死的，就是我姥姥的哥哥他从青年军回来之后，他的两个小儿子也是在那个期间就是饿死的。天哪啊，您的故事非常感人，我觉得其实我们都非常的恨共产党，然后恨一切这种大一统的专制者。我相信在您的这个家乡里面，是不是有很多人有这种感觉呢？他们都会觉得在皖地这些人，他们会觉得共产党有破坏他们的生活呢？当然当然，皖地的居民其实我觉得皖人他们是有一种很朴素的对自己共同体的认同，然后在这些共产党的侵略者入侵之后，整个一切都发生了变化，他们的生活就开始就是饱受痛苦，饱受煎熬，就是家庭都受到了毁灭。就是我常常在想，假如说能够回到共产党入侵之前的那个时代，皖系自治的那个时期，皖地的一切都会非常好，皖人的生活也会非常好的。明白。我慢慢形成皖独的这种念头，其实是在近几年吧。近几年。对，类似于一个孩子找家回家的那个过程，跟我信主的过程也很相似。我很喜欢一句歌词，就是 "Once I was lost, but now I am found. Once I was blind, but now I can see."就是我走上这条道路是某种力量牵引，让我走上这条道路的。刘中正先生说的那个路径积分的理论原理，我觉得可以完美的解释我为什么就是走到今天的这条道路。其实还有一个我以前很欣赏很喜欢一首诗，就是美国的诗人 Robert Frost 那首《未选择的路》，就是在描绘的是在一个金黄的树林里，秋天分出两条路，有的人选择人迹更少的一条，有的人选择热闹喧嚷的一条。对于我个人来说，我好像没有主观的选择太多，就是没有什么主观的挣扎呀和努力，我就是被神的指引带领到这条路上来的。我觉得这条路很美，有很对，有很多的风景，因为人生就是一个冒险嘛，就是做晚读的这件事是很冒险的，这个不用多说，但是有很多乐趣，因为这种风险所以才有乐趣，才有友谊和恩典。在这个过程中我结识了诸夏各邦很多很多的跟我有相似见解的有情有义的朋友，这种友谊让我特别感动，然后所有回归，所有这些一切，我觉得都是对我上帝对我的恩典。明白明白，我也有一种感觉，我感觉的话是在你的身体里其实流淌着高贵的土豪的皖人的血液，忽然被唤醒了，被沸腾了，于是驱使您走上这条道路。所以我想问一下，就是在您了解中有多少人在皖地的人有和您一样独立的想法，
然后另外的话，您成立了晚明党，我相信您一定是想发展更多的晚地的人来加入晚明党。那您是怎么想让，就是别人是怎么来加入晚明党，别人是来怎么找到你呢？哦，对的，你提到就是晚人有着这种这种独立的思想，其实我觉得是很多的，只不过是可能还没有特别成型，但是他们就都有这种朴素的念头。嗯，其实在历史上，就是在晚地的历史上，有很多这种架空政府晚人自治的事件，很多很多。哦，这样。嗯，对，皖西自治还有之后有很多这种事件，皖民他们有一种自发的组织性和那种很强的自卫意识，保卫家乡、保卫自己的人民的这种意识，很团结。对，目前皖民党是刚刚成立不久，我是想目前主要还是在皖地能够通过我们的党员在那边能够唤起更多皖人的对皖独的认同，然后在以地下的形式来发展和组织党员。在海外这边，我是希望能够比如说通过这次的采访和其他的宣传的平台，我能够结识到更多的皖族豪杰，然后之后大家能够共同为皖族的独立和自由推进吧，往前推进这项事业，往前推进。其实之前我也提到，就是在国民党那个撤离大陆的时候，皖地有一大批的师生，就是皖族的精英，跟着国民党的军队到达了台湾，然后他们的后裔亲人啊，现在都在台湾安居下来。如果之后有机会的话，我是非常想去台湾亲自去拜访寻访更多的皖族同胞。对，台湾是有很多的皖族移民的。哦，明白了，太棒了。我还有一个问题，刚才您提到了皖地的这个自由自治，那如果现在这个中国，就是我们嘴上的这个中国，如果它实现了所谓的民主自由法治，那您还会继续追求晚国的独立吗？按照你的假定，中国实现了民主自由法治，其实在当前这个大一统的路径之下，我觉得是永远没有可能的。因为这个民主自由法治之根大一统是完全相悖的，南辕北辙的，所以在当前的这个路径，因为中国自古以来就是已经在这个大一统的死循环里无限循环往复了，一直走到今天，所以如果不从这个路径拐出去，拐到一条新的路径的话，是绝对不可能实现民主自由独立的。明白。阿姨呢给朱夏各邦提出了这个朱夏独立的理论，其实就是给大家一个从这个大一统路径出逃的一个绝妙的方法吧，我觉得。对，所以我现在来搞晚读也是在这个阿姨的理论的指导之下，我是想团结晚族的同胞，大家一起从这个大一统路径之下出逃出去。除了这个路径之外，我是绝对看不到其他任何的有可能在将来能够实现的自由民主的这个途径的。明白，明白，非常好。我们在朱夏里面经常会谈到刘仲景，就是我们嘴里的阿姨。您如何评价阿姨目前的作用呢？您希望她未来怎样做什么才能帮助朱夏各邦，包括晚国的独立运动呢？其实我很欣赏刘仲景先生的一句话，就是每个人最终都会到达与自己德性匹配的归宿。我是觉得阿姨，她的德性很高，人很好。从他那个演讲的视频的某些细节，我也能捕捉到他性格里特别可爱的那个部分。很可爱。对，他很可爱，就是很真实，很真吧，很真，很纯真，很可爱。他当前的作用就是为朱夏各邦的这个独立提供理论的根基和指导吧，指导性的这个作用。对于未来晚国的帮助，我其实目前我是想，假如阿姨有空的时候，不知道可不可以就是帮忙我是说对于晚国，阿姨对晚国未来的帮助，我觉得如果阿姨有时间有机会的话，希望可以就是系统的讲一下晚国的历史，还有当那个巴蜀利亚剿匪军政府成立之后，我希望晚国能够与巴蜀结盟，大晚民国和汉蜀民国能够结成同盟，因为我们晚国和大晚和那个巴蜀
也是有天然的联系的，在地理上也离得很近，嗯、所以希望在将来能够步调一致，一起剿匪啊、共同那个实现民族的独立。明白，我相信珠下各邦可能都是和您一样的想法。对 ，OK， 您刚才提到了您的外婆是一个虔诚的基督教徒，然后呢，刚才您也提到了您也是一个基督教徒，那能不能跟大家介绍一下在信教的过程中有什么感触，有没有见证过什么神迹呢？啊，好的，对，我的家族是有这个信仰的传统的，嗯，我跟我先生现在我们都是基督徒。我个人是在来到美国之后正式受洗成为基督徒的。我是认为受洗的这个仪式是一个重生的仪式，但是更为重要的是受洗之后要在这个 faith， 在这个信仰里面不断的自我更新和长进。我跟我先生相识的时候他还不是基督徒，他还不信主。那个时候我是觉得上帝对他的预备和这个 timing 还没有到嘛，我也不用太着急。很奇妙很感恩的是我们之后认识了一位来自巴蜀利亚的基督徒朋友，他自己个人这位朋友他自己到今天可能他都不知道他在不经意里给我们特别是给我的先生提供了很多这个信仰上的启示，好像突然一下子打开了一扇门一样。我们现在回头来看就是好像上帝借他之口来给我们传达了很多的讯息，所以我们特别感恩。后来也是从那个时候差不多那个时候开始吧，认识那位朋友开始，我的先生开始接触医学，然后我是在更之后就是在我先生那里慢慢接触到医学，然后我先生后来成为基督徒，然后我却把精力慢慢的转向医学和这个研究晚读上面了。所以我们两个其实是相互帮助的，我先生他的成长很快，在信仰里面我觉得因为这个信仰有了信仰之后好像就是一下子就有就是是智慧的开端，就是慢慢就是他增长了很多的智慧我都能看到，然后他在这个医学和圣经上面的认识很多方面理解的都比我深刻和到位，所以我在做这个晚读事业和这个研究医学的过程里嘛，我有很多的疑惑啊困惑我都会问他，然后我们两个一起探讨啊，然后他有时候会给我从他的角理解的角度给我很多的帮助，所以我是很感恩的。我觉得是上帝给我们两个的 purpose 来做这件事情，然后我们现在做的一切也都是为了 glorify God， glorify 就是这种荣耀的感觉。对，我们做的事情我们自己感觉到很荣耀，就是之前我讲的一切就是我的家族的事，还有我跟我先生相识以至于我们走到今天，我觉得这些都是神迹，每一天都是神迹，包括现在此时此刻我之前是肯定想不到我会接受采访然后跟您分享我家族的事情啊，还有就是讲我们信仰我们认同的东西，这个我都觉得很神奇。我也没有想到God's plan。 对OK， 非常好非常好。好，那我们现在再回到晚地。那现在来看的话，整体中国的这个经济形势看起来是遇到了问题。在我们谈话之前的话呢，国内的股市刚有一轮非常大的一个重挫。您是如何看待未来中国三年的形势呢？那您觉得居住在晚地人的命运会是如何的呢？对未来中国的几年之内的形势，其实我是非常认同和认可阿姨的预判的。预判就是我认为大洪水已经不断淹上来了，现在天上已经开始降大雨，然后但是这个大雨要40天昼夜不停的降还有一段时间，然后地底下的水升起来盖过地上最高的山峰也还要一段时间，但是每天的形势都在恶化，就像你所提到的这股市的下挫还有各种事情，每一天的形势都在不断的恶化。我觉得对于晚地的居民来说，晚人来说，他们在洪水到来的这个时候是不可避免的会受到洪水的冲击的。但是我非常坚信的一点是，因为晚族人民团结，晚族人民勇敢，所以他们能够在洪水到来的时候联合起来抵抗这个洪水的冲击，
最后保存晚地这一页文明方舟。嗯，非常好，非常好，确实是因为我们现在是可以看到，不仅仅是美国，还有自由世界，都开始从各个方面对中共开始打压。那您如何看待川普现在的政策，包括这个彭斯这个副总统在前段时间对华的一个政策的演讲呢？嗯，从川普开始竞选开始，一直到他现在当政。我个人对他的政策是非常认可的，因为我觉得他跟彭斯一起带领美国的保守党，带领美国人民正在回归美国的传统，正在回归基督立国的根本。嗯，现在的这个贸易战是一个非常非常明智的举措，就是对于中国的贸易战。嗯，因为就像壮士断腕一样吧，就是。你必须，中国长久以来在这个世界上不守规矩，破坏秩序，然后弄虚作假，弄各种山寨的东西，就像一个迅速蔓延的病毒，如果美国不及时处理掉这个病毒的话，一定会把美国吞噬掉，乃至于整个世界。所以川普现在的决策是非常非常明智的，但是这种决策需要勇气，需要智慧，更需要特别强的实力，非常雄厚的实力来扛这个决策。对对对，所以这也是美国正在试图恢复秩序的一个过程，所以我是非常认可。而且川普他本人我觉得也很可爱，就有一种儿童般的那个纯真，很可爱，看他演讲的时候的表情啊，还有就是能感觉到他有一种贵族的骑士精神，是我非常欣赏的。非常好。我还有一个很快的问题，您是如何看待这次马上就要来临的中期选举的？我觉得川普应该会继续当选，因为共和党还会继续对，获得民主党在民主党上有优势，对不对？对对对，我是这么坚信的。就像他当初当选的那一样，很多当初他当选的时候很不看好，很多人很不看好，也那个。谁到底谁能当选，谁好像大部分人也没有想到他能当选这样，但是在当天晚上揭晓那个最终的结果的时候，哇，我感觉就是非常的那个神奇。我觉得现在的就是美国民众大部分就是像我之前推的一条推文，就是美国民众还是有 critical thinking， 他们有自己独立思考的能力，所以就是在这种情形下，虽然左派他们气焰很嚣张，在做各种阻挠和破坏，但我觉得美国的民众还会做出正确的选择。好，我也一样，我也希望这次共和党继续可以在参议院和众议院，参议院他们应该是可以赢下来，然后主要是看众议院了。好，非常好。我觉得时间关系，我们就先聊到这里，也非常非常感谢婉兰这次能跟我一起录制这期节目。其实今天对我触动非常大。那以前我只是在推特上关注朱亚和朱夏的独立运动，从来没有想过可以有这样的机会和大家一起痛快的聊聊天。那我也希望有更多的朋友像婉兰一样站出来发声，把我们的声音可以传播得更广，能让我们找到更多的同心人。那婉兰，最后的时候，您愿不愿意再跟大家再说几句？好的，我也非常荣幸参与这次节目。我是希望借朱夏传媒的这个平台，借这次访谈的机会，向晚族流散到世界各地的同胞发出号召，希望能够联系我们，加入我们，我们大家一起为晚族的独立，为晚族的自由努力。非常好，谢谢大家，多谢，今天就这样，谢谢大家，谢谢婉兰，谢谢，谢谢。Beyond the barricade, is there a world you long to see? Then join in the fight that will give you the right to be free. Do you hear the people sing? Singing the song of angry men. This is the music of the people who at last be slaves again. When the beating of your heart echoes the beat.Thank you.
Thank you.